那穆桂英，即便我和宗宝定了亲，他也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宗宝，杨宗宝乃有妇之夫，妻子是山大王之女穆桂英。什么？你要跟有妇之夫成亲吗？嫁给有妇之夫，你不但丢了人格，我也丢了颜面。来人，打！陈云州，朕命你处斩杨宗宝。桂英，我宁愿死也要和你做夫妻。周氏八点，凌云巨献。